五年做大事，我想在我演藝生涯裏面，我想這一定是一個很難忘的一個印記。還有這五年裏面，我覺得給我的印象是，首先自己覺得很榮幸，但是我們剛剛也都遇正一個我們的疫情，那我們曾經試過是用網上直播，咁亦都試過有一年係停辦嘅。其實我覺得做大事最主要嘅我嘅責任，希望就係可以去推動一個電影節裏面，令到我哋觀眾可以睇到更加嚟自世界各地優秀嘅電影，同埋促進我哋所有電影人可以嚟到香港做一個交流。咁亦都希望令到我哋香港嘅觀眾可以係對一個電影嘅一個去擴展他們一個電影看電影的一個視野。那我覺得五年裏面我都盡量做到多少得多少，主題是很特別的，就是叫做永不停步。在這裡我希望大家都一樣永不停步去支持我們今次的電影節，記住3月30日到4月10日香港製電影節第47屆等著你們來看，好嗎？博览的重头戏之一的香港国际电影节，是全面复常之后首个的实体电影节。我高兴可以看到戏院全面开放后，观众不需要再戴口罩，大家看电影可以看得开心。海外的电影人也都再次开来到香港仔仔一堂，亲身和观众分享到他们的创作心得，体验大家在大银幕观赏电影的乐趣。為了推廣電影文化，政府一直透過文化體育館、文化體育及旅遊局轄下的創意香港支持每年的香港國際電影節，亦都透過電影發展基金贊助電影節的相關的項目，包括電影發燒友節目、觀眾拓展計劃，提供28元的學生、長者和弱勢社群的優惠票，以及為超過100部的外語片加上了中文的字幕，目的是讓不同階層的市民都可以欣賞到電影節的精彩電影。我們會繼續不遺餘力，透過四大方向，包括人才培訓、提升港產片的製作、拓展市場和拓展觀眾群，支持香港電影業的發展。快来订阅通识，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如果有什么想说的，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